墙内某新闻，触及你灵魂。你们终于来了，我等着你们很久了。我接到那个浦东新区疾控办的指令，你们两个都是阳性。嗯，现在就是要求谁们两个是阳性？两个都是阳性。哪两个阳性？等一下，报告拿出来。就是那个，你把报告拿出来。就是你。行，你把报告拿出来，你把报告拿出来。你先听我说完，嗯，说完以后你再说好不好？好的。哪天阳性？疾控中心就给我的说了，就是要你就是阳性。哪一天阳性？哪一天阳性？我先跟你说，你先听我说好不好？你说呀，让你说。现在我跟你说，我跟你，不要吵，你要说。我跟你很温和讲的，好不好？好，你要说。那个，我接到疾控中心指令，就是你现在必须要求你们两个必须要求跟我走。嗯嗯。然后那个要去。嗯，隔离，嗯，是隔离还是封仓？去封仓隔离。去哪个封仓？我不清楚，我这边车辆等在外面，上面是。啊，行，等一下，你已经把你的事情叙述完了，我现在来说说我的诉求，好不好？不是，我先跟你说，嗯，我现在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。哦，我知道，你现在听我讲。去还是不去？你现在听我讲，我这三天一直都在打12345，因为你们把我们的小孩子的报告弄成错误了。不要说我了，你们打电话过来的时候讲的时候，沙刚跟顾一秋两个人是阴性，小朋友是阳性，但是我已经打过12345投诉，他们已经再去核查，是公立医院的数据出现错误。现在是我是要阴性，他也是阴性，我们一家都是阴性，你们把我拉到封仓医院去干嘛？你跟我讲。我接到疾控中心的这个。疾控中心可以，疾控中心的我知道你们有防疫法，你们警察是可以那个的。那你有没有想过一点？你先听我讲，你先听我讲。我现在在，如果你现在我就问你，你同意去，还是你要配合的话，你现在马上找东西，不配合。我不是配合不配合，不是配合不配合。等一下，我现在是在宣布东西，不是跟你开玩笑的。你如果不配合的话，那的话，我们这个法律程序，我们现在就马上可以的，法律程序可以的，不可以，法律可以，防疫法是有规定的，是吧？你把阳性报告全部出去给我，你要证明我是疫控人，你要证明我是疫制人才可以的。疾控浦东新区疾控中心通知我现在代表浦东新区疾控中心就是阳性，好不好？这没有，现在没有，我不接受，这个没有在上海，难道没有公法可言吗？我现在就通知你，不是开玩笑的，你不要用公法开玩笑。你不懂，你现在告诉我，你不能明确的表达去还是不去？我现在跟你讲，我没有办法去。明确的表达去还是不去？我跟你不表达，我要看到报告，我必须要去。我一定要看到报告。我有，你去还是不去？我们有阴性报告，我们有阴性报告。我们有阴性报告，我们有阴性报告。等一下，我们有阴性报告。不用，我不要，我现在接到疾控中心，就你就是阳性。不可能，我有阴性报告。我听谁的？说，那我跟你讲，那我好好跟你讲。我不要，我现在我没有时间，我接着，而且你们还有另外一件任务。我知道你有任务，但是我们是错误的，我们是受害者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现在机构的人告诉我你就是阳性，我不知道，你可以继续申诉。我没有办法申诉，我去了封城，我就变成阳性了，我怎么分这种问题？现在还有理吗？我现在是阴性，你跟我讲我是阳性。我现在不跟你争的，我现在接到的命令就是这样子的，你不要跟我谈起了。没有办法，我不管，我现在老百姓，你我老百姓怎么？不要吵。我跟你讲，我没有看到我的阳性报告，而且我有电话录音，全部确定我是阴性。你叫我怎么弄？你们警察难道就这样子来执法的吗？谁？你是接到上级部门？我上级部门，我给12345投诉了呀。但是我投诉了，投诉跟我讲，不要跟我讲投诉，他们因为我有录音，我是阴性的。你有吗？阳性，阴性，阴性，阳性吗？我们接到的通知，难道你们是草菅人命吗？你们要把阴性逼成阳性吗？这样子吗？疾控中心经过复核的，那政府就是这样，党就是这样子的吗？你有什么问题？是这样子来的吗？我们只是在执行命令。我知道你们的执行命令，但是你们的命令是要是正确的前提下，要是我们确实是阳性的情况下，我没有。如果说你觉得后续这个有问题，你可以向上级部门反映。这是大哥，哎，有问题了，都。我就是100%要跟你讲，我所有的抗检抗6000的阴性，我要把拿给你们看。我不需要看，我只是把你的权利跟义务告诉你，请你配合。我现在我不是在这个地方的，我就不是跟你跑，跟你讨论。我知道，我现在就跟你讲，接到的命令就是要把你们带走。我知道，我清楚，但是我听到你们三者，我没有阳性，我的报告是阴性的，我没有办法跟你走，我的报告是阴性的，我没有办法跟你走。他确实阴性啊！所有的防疫法规定，我现在如果我是阳性的话，我可以跟你走，但是我是阴性的，我怎么跟你走？那个，你现在就。你们能不能复核一下？这个就是那个，你继续申请复核，打12345什么都可以申请。可是你们现在带我走，我你们现在带我走，你一旦带走怎么办？我现在那个阴性不变成阳性了吗？
我现在接到的这个命令就是要把你带走。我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，我真的没有办法走，我真的没有办法走。我去了方丈，你把我活活的逼成阳性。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的女儿是干嘛？包括你女儿就是已经是阳性了。她不是阳性，我已经打过公立电话劝慰。六十二岁啊，你们找的六十二岁的男性啊。不是阳性，我的诉求很简单，我就求求你们帮我安排一次复测。我复测，如果我这阳，我秒秒都跟你们走。我根本就不是。他真的没有接到复诊命令，他经过是我跟普通新区疾控中心给我的指令就是这样子的。我知道你们有你们的工作，我也理解，但是你们也体谅体谅我的心情吧。我不想多说了，我现在接到的命令就是，你必须给我走，不给我走我就走执法程序。那你是要强制我吗？必须的。那我是不是要拿个刀死在你面前？你还拿尸体都要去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没有必要这样子。我真的知道没有必要，但是我是阴性，你们为什么说我是阳性？女士，我有报告，你没有报告。我们一家都阴性啊。等一下。我有报告，你没有报告，你拿什么来说理？警察应该知道，这样我东西是在邻居。疾控中心给我的那个，给我的这个指令里面就是你就是。他弄错了，他草菅人命，你也跟着一起吗？我现在不跟你说，你就是你不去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我就是阴性，我没有办法是吧？我是阴性，怎么跟你们去？阴性怎么跟你们去吗？首先我不是阳性，我是阴性，我怎么跟你们走？对啊，如果我们是阳性，我们绝对走。报告都没有办法给予我正确的一个核实，你我怎么跟你走？要是不走的话，我呼叫增援。你呼叫增援没关系的，但是你不管怎么样，中国是一个法治的社会，是有法律保障的。我们现在，你把所有的阳性报告重新给我，阳性的报告给我看，我知道阳性的报告给我看，我求求你们给我看。报告不是我给的，我知道没有报告，我看不到报告，我们确认过了报告。我手机上有报告，我给你们看，我是阴性，你们现在说我是阳性，非要把黑的说白的，白的说黑的吗？我们接到的不是以你说的为准，机构东西说的为准，知道吧？不是你说的，机构数据哪来的？是不是医院给的吗？我的数据已经上传，系统是阴性。我们现在不要再讨论这个，我刚才已经不要再讨论阴性和阳性了。我真的不是，要听清楚一件事情哦。你们把阴性要带走吗？就是首先判定的人是必须是阳性出来，我跟你走。但是我是阴性，我怎么跟你走？如果认为你认为是我们执行错了。到时候你去告普通信息，不可能，我告谁？事情不一样的。那我染病了算谁的？我给你一万块钱，给你一百万，无所谓的，我可以追回来。去告普通信息，我现在去了疾控，我现在去了封仓，我就变成阳性。你先去还是不去？我不去，不去，不去。告知了我那个，我去了封仓，我就变成阳性，你们为什么这样子？好了，你听我们法律告知，我再告诉我一遍，是吧？这是我们疫情防控部门的主任，好吧？我知道，他现在告知你。他代表疾控告知你们现在就是阳性，那请你配合跟我们一起。你最后什么阳性？他拿出报告出来。你先听他说完。嗯，好，好不好？不管怎么样，请你先配合我们执法。我配合你们，我就死。我到哪去啊？我去变阳性啊！你们有没有搞笑啊？你现在我们接到通知就是阳性，明不明白？我不明白。通知哪来的嘛？就是阴性，我不承认，我不接受这个结果。这个、不是你们拿出报告出来。通知哪来的嘛？难道是你们一言堂吗？你们说是阳性就阳性吗？你拿出东西出来。你们没有证据，我没有办法跟你走，好不好？不是我们说了算的，不要跟我讲那个，不要跟我讲那个，没有，我不听的，没法那个。请你配合防疫。我很配合你们，我很配合你们。你要报告，我可以提供报告；你要录音，我可以录音。报告，我有阴性的报告，我有医院查的阴性报告的录音。我的证据比你们足，你们现在反而让我跟你们走，还要听着你们，你们这会合理吗？我跟你讲了，你的权利义务我也告知你了，是吧？你觉得不是？你如果把我带到其他地方都 OK， 这都是你的权利。我跟你讲，你把我带到钱，你把我带到公安局去关起来，我都愿意。我就是不要去封仓，我现在就是跟你明天讲，你把我带到公安局去关起来。今天我们接到命令是你们必须走，好不好？走。我怎么走？阴性的我怎么走？哎、么么我健康的人我怎么去啊？你现在可以不用录制，我要跟你讲，你们怎么讲道理？我把一个孩子活生生的弄过去变成了阳性，我真的我受不了的。你说你们有没有孩子？就假如你有孩子，别人你把你的孩子拿过去，你愿意吗？真的是阴性啊！六天的自检，我们所有的报告打了公立电话都跟我讲信息是混乱的，你们申请复测，为什么你们就不能复测一下？其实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我们是阴的，你非要拉过去变成阳，这说得过去吗？我们这边疾控给我的指令就是疾控，我是错了，而且我们在疾控信息是我错的了，22天了，你说哪来的羊？那个顾女士，我这边提醒你，我这边在执法之前我提醒你一下，如果你因为拒不执行这个命令被给予行政处罚的话，会对你的家人，对你的职业，我知道，你先听我说完，嗯，对你的孩子都会产生不可逆的，我知道，但是你要在原有的什么基础上，就是在真实的系统上，因为你的报告根本就没有，我怎么来服从你？我现在
我的是阴性，你跟我讲我是阳性。申请那个复核，好不好？我现在上面。我说我有什么用？我还复什么核呀？我都已经进去了，你叫我怎么复核？旁边全是病毒。你这样的话，等会儿，你这边以后对你孩子什么，这个本来场面很难看。那你现在要怎么弄？我拿个刀死在你面前，拿个刀过来，是不是？你们才愿意这样子的。我现在的，我现在就是，你是主任是不是？你是主任，我就。我现在我不管你，我现在你是领导，我就跟你讲，我请求复测，我请求复核，我就这么简单的一个诉求。复核的命令，好不好？我没有接到复核的命令。那我也没办法，因为我看不到报告，我不会跟你们走。你们把阳性报告两个阳性报告拿出来吧。你行吧？是吧？对，防疫法规定我已经查过了，没有办法的。我如果看不到阳性报告，你们没有办法这样。虽然你们可以强制执行，但是它的基础在基础上是我们是疫情人，我们是已经受益了。喂，火声音量已经到了，你不要的话，我们就下面就实施强制。你强制怎么强制？你给我讲。强制拉走，我们就这样那个。你看看强制怎么拉走？你说我就是跟你说过了，很清楚的这个东西。我没有办法跟你们走，因为你们没有办法提供我阳性报告，我的报告，我的手机数据上的是阴性，你跟我讲我是阳性，你们难道把黑做成白，把白做成黑吗？你们颠倒黑白吗？草菅人命吗？上海现在是这样的一个社会吗？上海天气也会。不要，我一直跟居委会讲，我在跟幺二三四五投诉，我在多方面的寻求帮助，因为是你们把我造成错误，错在害了我要去封仓，把阴性活活逼成阳性，你们有道理可言吗？这个社会还有公理可言吗？我只是要求申请一下复测。那只是你理解的，只是你认为的什么公理上，我们疾控部门的这个数据。疾控数据哪来的吗？是医院给的吗？不是我理解的啊。是我打了12345135跟我讲，你去找公立医院。我跟你说那个市区上面的不在健康上不一定是不是健康原因，不是健康原因，一定要与这个不是健康原因通知的危险，所有的阳性都是疾控中心通知的，我不想跟你再说清楚了，好不好？我已经打了电话给疾控中心了。这个在法律上根本就不成立的，你必须拿出实际的证报告给我。我的手机上的报告是阴性，你跟我讲我是阳性哪来的？你去通知你孩子把这个，我已经打电话给过疾控中心了，疾控中心说他的数据来自于医院，他让我找医院去，我在医院我也录音了，医院给我讲报告就是阴性的。你既然有这么充分的证据，我不能去啊！我去了我就变成阳性了，我有病啊！你现在这个是传染病啊！你也知道现在你们都在这执行，我知道你们很辛苦，但是你们为什么非要这样？告诉我，你现在就是感染阳性，就是有病，好不好？我们说的，你才有病呢。你不要骂我有病好不好？我自己的报告上面是阴性，你跟我讲我有病，你怎么说呢？我现在已经通知你很久了。你证据哪来的？你证据哪来的？疾控中心的给我的通知，给我下发的名单，下发给我的这边的这个感染的。疾控中心我已经确认过了，疾控中心它的数据来自于公立医院。我不管是他来自哪，我这边只是执行疾控中心浦东新区指挥部的命令，好不好？我现在你认为我现在已经没有办法跟你讲，我现在没有办法心平气和，因为你们真的是在草菅人命，全上海都在草菅人命吗？等到他不给我的任何的，我所有的证据都在我手里，我的证据我是阴性，没有证据，你证据没有关系。你不要跟我讲没有关系，我去了那个地方，我怎么还能活得回来？我还怎么能好得回来？吃错了，或者把你的吃错了，好不好？啊，都可以告。这没问题的，这个告你怎么样呢？告你怎么样呢？你染病了呀！如果是弄错的话，你搞笑了！你我都已经病了，我都已经病了，我还告你怎么用呢？现在紧急状态下就是这样子，没有什么好说的。你不要让我把喉咙越说越响，我知道，我也不想把我喉咙。我现在正确的告诉你，但是没有阳性报告，我就是不走。你现在不走，对你把阳性报告拿给我。我跟你说，等我做下很难看的，真的。我知道，我也不想，我真的我都不想，我知道，我也不想。如果你现在这样，我还可以给你一点时间把，你把这个东西收好，不要弄走后就，等我弄走以后你就。行吧，我先关门吧，好吧。不允许关门了，我们现在在等。放屁！我要先去洗澡，你要叫不要去关门？对，就是这样子，不允许关门了。那你要这样子的话，我就没办法了。你现在不走是吧？对，你把门关起来，我把门关起来，我洗个澡。那么这样子吧，那个，我们按照规定执行。你们可以这样子的吗？你们有报告吗？我防疫法有规定，我毕竟是疫情人，你们有报告吗？就凭他一张嘴，你们就相信吗？你们警察就是这样治安的吗？我的手机上面的报告是阴性，是普通性的错误，我们正在执行命令。难道政府的错误要我来承担吗？凭什么让我来承担？我是一个老百姓，凭什么让我承担？你让我承担了，你让我去封仓医院，就是让我去受这个问题，你就让我去承担你认为你只是你认为的那个。
做的，好不好？至少我们接到的指令你是阳性，好吧？昨天防疫官打电话，你看了来，你看到报告了吗？我幺二三四五同事，你看到了吗？你听到了吗？执行上面的命令。那命令错了呢？啊，命令错嘛？上面浦东新人民政府承担责任呀、啊。对，我只管执行啊，和你没责任，对吧？把我们阴点的羊和你也没责任。陆家嘴接到防疫班一起告进去，好不好？我现在接到命令就是要执行。无语。就老百姓死活都不管了。就执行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因为你阳性，我们也是为了那个。我不是阳性，我首先声明。我们是阴性。现在这个传，你们只是认为你认为的阴性，好不好？别跟我废话，真的是。我们电话打过。你认为我是废话？我们电话打过。你认为我是废话？我们电话打过了，医院已经确认了。我是阴性，我医院只有报告有录音，我自己的手机上面有报告，你非要说我是阳性。你保留证据，好不好？没问题的，你保留证据。这个社会没有空气可言，上海就是这么烂。紧急状态上，紧急状态下就是这样，必须要不吃不喝的执行。紧急之下，你也有个对和错呀。那不用跟他们讲，讲了也没用。就是、拿个刀过来，我先死给他们看吧，我看看吧。为了出了人命，我看他们到底是人命重要还是那个重要。你们都不问去反应的吗？我只是申请一下复测，我已经申请了一个星期，你们在做什么？你们安排一个人来复测完了就 OK 了，为什么非要帮我们两个人拿到身份证？我不清楚的，我不知道你怎么了。我现在在执行普通星期的指令。哎，下面就是那个吧，经法律挂证跟那个程序，我跟指挥部。报备，那你再报备一下。嗯，指挥部谁管？让我过来沟通一下。嗯，这个设备已经没有，根本不给人家讲道理，没有讲道理的机会就。不是讲道理，我有证据，没有用，就凭他一句话。那个，我这边就是那个，警视指挥部，我们这个地方六五一弄。6号101要强制执行这个。但已经过来了，就是那个我这边就是要申请一下强制执行，就是那指挥部是不是？那谁那个给我们通个电话吧，我们讲。他是什么职务？他就认为他自认为是阴性，不是我自认为，因为我打过1235，我也打过1235，打过公立电话了，是你们把我们的数据弄错了啊。是的，名单里面，强制执行是吧？根本就不强制执行，没有。好的。那么大巴在哪里？大巴在门口。先强制执行，然后那个我们。你们搞个，你们试试看，拿个刀过来。你们不要强制执行，我跟你讲，你给我时间，我跟你讲了，我现在跟你讲了，你给我时间。我不现在不跟你强制执行，我现在接到命令的强制执行。你愿意跟我们走？你愿意走吗？我现在不走啊！你不要让我吃个饭吗？我饭我还没做呢，还没吃呢。我吃过饭怎么样了？你现在给我说你走还是不走？走的话，我会给你一点时间。走，我跟你走。好，给我时间吗？啊，没有门可以关一下吗？我答应你了，就一定会答应。所有的摄像头在这边，你们这个不用担心的。我这个人是讲理的，好不好？你们我也体谅你们，你们也体谅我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我跟你。我说的话就是一定那个的，你们放心好了，6:54，行，6:54之前一定要把东西放置好，跟你还有你的。半个小时来不及，你给我稍微多一点时间，我也不要多，一个小时，行不行？保持准时。我们吃等在外面了，上面吃饭很多人。那你就半个小时，你赶过去吃饭来得及，吃好饭。我知道，我还在做。然后那个把作业什么都。对，我要把东西在你们手里。收东西。然后那个上好，穿好这个衣服之前上洗手间，好吧？那我这个衣服有没有居委会昨天给了你没有？有，好吧，就这样，好吧？7点钟吧，好吧，就丢6分钟，行吧？好，7点钟，嗯。你那个电窗，行了，我感觉我的话已经触及到你的灵魂了。